华职棒下半季到现在其实开打已经一个月了，各队的战绩排名呢，对照上半季是刚好是相反过来的。兄弟象呢，在投打俱佳的表现之下，是一举从卤煮跃升到了龙头。没有错。那至于说这个，上半季表现很好的一二名的统一狮和义大犀牛，那本土投手表现都不是很理想，也拖累了战绩。两队目前也都是积极的补强洋将，希望可以力挽狂澜。结果打者遭到了三振。中华职棒下半季第一个月，兄弟象以9-375的胜率，从上半季的卤煮窜升到龙头，团队防御率3.03，联盟第一。先发投手以七月 MVP 曾松伟2-0，防御率2.46，表现最亮眼。强而有力的后援牛棚，转运手关大元、真田玉贵和汤马士联手贡献了3胜7救援。这一棒打到的是在中外野方向，皇家部队打击率也高居联盟第一，更是唯一破三成的球队。60分打点同样名列前茅。中心打者彭振敏、周思齐有效串联攻势，兄弟打线已逐渐打出队形。南米狗桃园队七月缴出5成胜率，占据老二，团队打击率2.81，同样排名第二。虽然从七月中开始少了林志胜，但幸好郭修炎撑起内野防线，攻守俱佳。詹志尧也称职的担起中心棒次，打击率高达4.29，获得七月 MVP 的肯定。另外，三位洋投中规中矩，也是桃园制胜关键。统一狮还没走出上半季末的低潮，洋投强纳森和拿迪大起大落，迫使教练团大刀阔斧开闸，目前只剩费古洛一位洋将，本土投手得尽快挑起大梁，否则团队打击率2.65，敬陪末座，势必会让狮队战绩雪上加霜。上半季冠军犀牛队下半季战绩垫底，一大原因是胜投王林成化七月吞下0胜3败，防御率高达9.25，后援牛棚也显露出疲态，战绩想要止跌回升，还得要解决伤兵和洋将问题。 UDN TV 李爱纯综合报道。